大家好，我是 Tony， 我现在在我家附近的广慈博爱园区。今天来这边 Tony 开讲，介绍我曾经出版的4本电子书，是日本时代的台湾游记。这4本书分别是《昆营日记》、《台湾旅行记》、《台湾游记》、《台游追记》。这些书不是当时的台湾人写的，而是中国知识分子当时来到台湾考察或旅行所写下的见闻及感想。不过我今天不是在做业配，不是在推销我编辑的这4本电子书，因为这4本电子书的内容，我都在我的 Tony 的自然人文笔记网站发表过，所以大家在网络上都搜寻得到，可以免费浏览全文。所以我今天不是要介绍这些书的内容，而是谈谈我编辑这些书得到的启发与感想。生活在台湾的我们，特别是我这个年纪的人，都应该知道，当你谈到日本时代日本人统治台湾的历史，有人非常的负面，有人非常的正面，而且经常为此争辩。但其实日本统治台湾的时代，距离现在已经80年了。在台湾绝大多数的人，其实都不曾生活在那个时代。我们对那个时代的印象或见解，其实都是听来的，或者是被教育出来的。西方历史学界有一句名言，所有的历史都是当代史，意思是每个时代都会根据时代的需要而重新诠释历史。史料是真实存在过，但历史的诠释经常是掌握在当代掌权者的手里。如果是民主国家，情况倒还好，政府掌握主流史观，但人民有言论自由，可以挑战这样的史观，传播自己的历史见解。但是如果是生活在威权、集权统治的国家，那就只能有单一史观，不会容忍异己。很不幸，过去的台湾，现在的中国，正是如此。因此，像我这样年纪的人，成长于党国时代，以前历史教科书教导我们，日本统治台湾时，台湾人反抗日本殖民统治，日本政府杀了很多台湾人。日本殖民统治期间，掠夺台湾资源，台湾人沦为次等公民，这些都深印在每个人的脑海里。我并不是指责说以前的教科书乱写或写错了，而是说教科书只告诉你部分事实，只告诉你他想让你知道的历史而已，是经过选择的偏颇历史。所以如果你不再自我学习，那么就很不容易跳脱这种被教育的历史框架之中了。而我今天要介绍这4本书，4位作者都是当时中国的知识分子，分别在民国元年、民国5年、民国23年，就是1912、1916、1934年，来到台湾旅行或考察所写下来的游记。他们的时代没有经历后来的中日战争，没有对日本的深仇大恨，他们也没有接受过我们后来的历史教育。他们在台湾旅行的见闻，写下来的旅游感想，就是最真实反映当时日本统治台湾的情况，至少是他们感受到的事实。例如张遵绪写的《台湾游记》，1916年，他以福建省省长的名义来台湾参观台湾劝业共进会的展览，停留约2个星期，四处参观访问。他抵达基隆后，4月3日上午，他从基隆搭乘特别急行列车前往台北。他写下对台北的第一印象：看到台北街局的广阔宽敞，房屋整齐，交通发达，卫生及各种设施完善，实在出乎我的想象之外。又例如1934年，当时中国著名的知识分子江抗虎来台湾旅游，停留10几天，游历台湾各地。他返回中国之后，隔年出版《台游追记》，写出他在台湾游历的各种见闻与感想。全文分60节，约2万字。他当时写下对台北市的印象如下：台北全市人口不过26万多人，而市政修明，设备周到，街局清洁，屋宇整齐，食衣住行充分无缺，百姓可以安居乐业，养育后代子孙。日本统治的能力，台湾被同化的速度，实在是令人既惊奇又感叹。上述这些文字，如果是我写的，
那肯定会有一些小粉红或是深粉蓝留言批评我，你是在美化日本殖民统治，你是皇民化的遗绪。但是很抱歉，那不是我写的。这4位作者都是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他们没有接受过日本统治，也没有接受过日本皇民化教育。他们就是很真实的写下在那个时代他们在台湾旅行所看到的一些事实跟感想而已。当然，现在台湾民智已开，我在介绍日本时代的一些建设时，这些小粉红或深粉蓝知道自己无法反驳这些事实，所以他们只好转移话题去翻旧账。他们会留言说：“别忘了，日本发动太平洋战争，侵略亚洲，造成多少死亡，日本人干过多少坏事。”对于这样的留言批评，我就说个故事让大家想象一下。过去日本曾经有很多人移民夏威夷，如果今天有一位日本农业学者发表了一篇文章，谈论当年在夏威夷的日本移民引进新的农业技术，改良了夏威夷传统的农业技术的历史时，这时却有一大堆美国人在文章的留言区里面批评说：“莫忘国耻，莫忘日本偷袭珍珠港的历史。那些移民夏威夷的日本人根本就是来做间谍的。”如果有这样的留言，你是不是会觉得这些美国人精神或心态有问题？而这位日本学者可能会苦笑说：“我说的这些历史都发生在珍珠港事件以前，你们不要把珍珠港被偷袭的情绪强加在那之前的历史。”所以我推荐大家去看这4本电子书，这是那个时代第一手的资讯，但是大家不用买书，因为在 Tony 的自然人文旅记网站里面可以免费的看到全文。那我今天的Tony开讲就在这边结束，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